各位朋友，各位同学们，大家好。又到了要给各位介绍歌曲的时间。那今天这首歌曲叫做《后来遇见他》。不知道你有没有听过啊？那如果没有听过呢，欢迎你去你可以去先听一听这个原曲的演唱，看看自己喜不喜欢，还是说觉得可以试试看啊。反正如果你喜欢，你愿意的话，就可以来跟我一起学习这首歌曲。那我是建议，不管是任何人，你都可以来尝试一下啊，不一定非要唱老歌，或一定非要唱很新的歌，每一种歌曲都要试试看来学习，好不好？好，这首《后来遇见他》，演唱的人叫做胡六六啊，这个是他原唱的。那么他唱的速度是64，是一个很标准的一个抒情歌曲慢歌，他的定调在降 G。也是升 F 降级升 F， 就是他唱的调子是这一个调子，1/4的节拍，每个小节有4拍，四分音符为1拍。那这首歌曲呢是李毅浩作词作曲的啊，李毅浩的是作词作曲的人。好，我们就一起来学习这首歌曲。好，我们来试试看。那么这首歌曲呢，我总共要分3个段落来教大家啊。这首歌有分了3个段落来教学啊，因为这个版面的关系，这个字再挤下去太小看不见啊，所以我们一段一段落来。我们现在从这里开始，我们要唱到这里，给你，这里是第一小段，好不好？一行差不多2行这样子啊，前后是3行的距离了啊。好，我们从头开始，我们先唱谱，好不好？这个是。Re mi mi re do si， 好，跟着我唱谱好不好？来，前面1、2、3、4 Re mi mi re do si do do re re mi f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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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i re do do la do mi re so mi re mi so doLa so mi re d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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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e do re re do。好，这是第一小段，我们再来一次，我把谱子唱熟一点，你们可以自己反复的练习啊。1、2、3、4，来 ，re mi mi re do si do do re re mi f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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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i re do。哆哆啦啦啦，嗦咪瑞哆哆，哆哆瑞哆瑞瑞哆。好，在这里要跟不会看简谱的同学朋友们致歉一下啊。那如果你不会的话，就尽量来跟着我的声音来唱就是了，好不好？那改天可能你自己要花一点时间跟同学朋友或是跟你的老师请教一下简谱的阅读方式啊。那么现在就只能尽量跟着我来，1、2、3、4、5、6、7 Do Re Mi Fa So La Si 啊。好，那我们就不多说了啊，从头开始。Re mi， 好，现在听我，听我的声音，看着谱子，1、2、3、4，第一句 ，Re mi mi re do si do do re re， 你看我们唱谱的时候是这样 ，Re mi， 所以第一个字，嘿嘿嘿哎嘿哎啊，是2个声音，那第一个 re 比较短一点，嘿，然后呼吸。那个箭头呢，朝上的箭头是呼吸，好不好？所以从头开始，嘿，你是否还会想到我？会，然后再轻轻的吸一口气，想到我，这是一个语气的表现，不是真的你的气息不够啊。嘿，你是否还会想到我？啊，这是感觉。嘿，呼吸，你是否还会再呼吸？想到我，会之后的呼吸啊，很轻很轻，而且很灵活，很快的接下去啊。再次，你看那个谱子 ，re mi mi re do si do do re re， 唱字，嘿，你是否还会想到我？再次，嘿。你是否还会
希望你能够把这一句记下来啊。下一句咪发到第二行啊，第二行这里咪发发啊，来注意咪发发发咪瑞哆哆哆哆咪瑞，再听一次咪发发，就是就像我啊，咪发发就像我，下面发咪瑞哆哆哆哆咪瑞，偶尔夜晚还是会哭的，就像我偶尔夜晚还是会哭的，再次就像我偶尔夜晚还是会哭的，跟着我唱谱，咪发发发咪瑞哆哆哒哆咪瑞，唱字就像我偶尔夜晚还是会哭的。好，从前面来，第一句开始，一二三呼吸。嘿，你是否还会想到我，就像我偶尔夜晚还是会哭的，可以吗？两句啊，两句要把它唱熟，大家可以反复练习啊。接下去嗦咪瑞咪嗦哆，好，嗦咪那是，对不对？你唱的谱就是把字对进去，嗦咪那是瑞咪嗦哆，满心欢喜那是，呼吸，满心欢喜，再次吸气，那是，再轻轻的吸一口气，满心欢喜。好，我必须要讲啊，胡六六演唱这首歌曲，他做了很多的呼吸，那个呼吸不是因为气息不够，是一种很自然的语气的感觉啊，就放轻松，那是满心欢喜，在呼吸，以为你就是结局。他很没有负担，很轻松的把它描述，把它唱出来啊。好，啦啦啦，嗦咪瑞哆哆，再次啦啦啦，嗦咪瑞哆哆。啊，知道我唱哪里啊？满心欢喜之后，啦啦啦，嗦咪瑞哆哆。好，啦啦，以为你，这是高上去，以为你就是结局。再次呼吸，以为你就是结局，然后接下去哆哆瑞哆瑞瑞哆，最后一句看这里哆哆瑞哆哆哆瑞哆瑞瑞哆，对不对？哆哆才把瑞哆所有都给你，瑞瑞哆。好，所以这一句哆哆瑞哆瑞瑞哆，才把所有都给你。最后一句再次，才把所有都给你。好，我一句一句已经跟大家都带的从头到这边，每一句一句都跟大家带的说明清楚了啊。现在我们来从头开始唱到这个地方，好不好？跟着我的声音来练习，注意。眼睛要看谱，耳朵要听我的声音，预备，一二三呼吸。嘿，你是否还会想到我，就像我偶尔夜晚还是会哭的，那是满心欢喜，以为你就是结局，才把所有都给你，可以吗？这是第一小段啊，我说了，我们这首歌曲要分三个段落来教大家，现在已经完成第一个小段了。来，我们最后再一遍，来，二三呼吸，来，嘿，你是否还会想到我，就像我偶尔夜晚还是会哭的，
欢喜，以为你就是结局，才把所有都给你。好，那也要跟大家说明一下啊，请大家多包涵。我唱的声音很低沉啊，因为这首歌曲是女生的演唱，那么它的原调是降G啊，那我是完全是照它这个原调的演唱来唱的，所以我的声音变得很低沉。那你们女生的话，声音就会自然会比较舒服一点，你们就放轻松跟着唱。如果你真的抓不到的话，请你去听一下胡溜溜的声音，可能你的音色、你的感觉就会抓到那种比较自然的感觉，然后再来跟着我的声音。所以你不要介意我的声音是很低沉的，你就放自然，嘿，嘿。其实女生可能应该是嘿。你是否还会想到我，应该是这样的高度。那可是我的话，因为后面还要高八度，所以我会很吃力，所以我前面就用很低的声音，嘿嘿，你是否还会想到我，就像我啊。那后面升高的时候，我就不会太过分的高度了啊。所以大家放轻松跟着我声音，最主要把节拍把呼吸，把音准唱对，把字咬对了，好不好？希望大家反复的练习。那如果你第一个阶段熟悉了，我们就进入第二个阶段来啊，我们就第二小阶段啊，第二小段来。好，在第二段第二小段要开始之前，我先把这个谱子调整一下啊。我们大家看，刚才我们唱的是到这里，都给你啊。刚才大家看一下这个谱子，刚才我们唱到，才把所有都给你，然后现在我们要从这里时间啊哆来咪来要一直唱到要唱到这里。好，唱看到我这边有一些彩色的字啊，这个我们等一下再说明，好吧？从这里唱到这里是第二小段啊。好，来，我们从上面来，跟着我一起来。时间哆瑞咪瑞咪瑞咪咪瑞咪瑞咪瑞咪，好不好？一样的，各位节拍抓不准或怎么样的，跟着我的声音一起跟着我来哼来唱，看到一二三四五六七哆瑞咪嗦啦西啊，没有杠的时候是比较长的音啊，这个加的附点是更长，这个有一条杠的话是变成二分之一拍，加两条杠就是二分之一，再二分之一变成四分之一拍，所以看得到这个比较快，这个又慢下来，这里又快，这里又快，这里又更慢，因为这个是没有杠，就是一整拍。那这个就是半拍、半拍、半拍、半拍，好不好？那跟着我的声音来，我们从这边哆瑞咪瑞咪瑞咪，我们来唱谱好不好？哆瑞预备，看着我的指挥棒来预备，先来哆瑞咪瑞咪瑞咪咪瑞咪瑞咪瑞咪咪瑞哆哆零。瑞咪发咪发咪发发咪发咪发咪发嗦瑞咪瑞哆西啊西西西西瑞瑞哆哆西哆哆哆发发咪发咪发咪瑞瑞。好，我们唱到这里啊。咪瑞瑞到想你这个地方，从这里到这里再来一次哆瑞唱谱啊，预备起哆瑞咪瑞咪瑞咪咪瑞咪瑞咪瑞咪咪瑞哆哆瑞咪发咪发咪发发咪发咪发咪发嗦瑞咪瑞哆西西西西瑞瑞哆哆西哆哆哆发发咪发咪发咪瑞瑞。好，最后一遍哆瑞一位七哆瑞咪瑞咪瑞咪咪瑞咪瑞咪瑞咪咪瑞哆哆瑞咪发咪发咪发发咪发咪发咪发嗦瑞咪瑞哆西西西西瑞瑞哆哆西哆哆哆发发咪发咪发咪瑞瑞。好，到这里来，现在跟着我声音，我们来唱歌词啊。时间这个地方哆瑞咪瑞咪瑞咪
时间总是不听话，你看你把那个唱谱的感觉带到字里面去，哆瑞咪瑞咪瑞咪，时间总是不听话。好，我唱整句哦，哆瑞咪瑞咪瑞咪，咪瑞咪瑞咪瑞咪。好，两个连在一起哦，时间总是不听话，思念也开始装傻。好。总是不听话之后，很快的做一个轻轻的点一下的呼吸，思念也开始装傻啊！再次来，时间到这边吸气，时间总是不听话，思念也开始装傻。大家有没有听到？总是不听话，思念话，思念话，思念，中间就对一下，轻轻的吸一口气啊！来，时间总是不听话，思念也开始装傻。反反复复，好，咪瑞哆哆，反反复复，好，这一句记住，口齿要很灵活啊，放轻松唱。再次来吸气，时间总是不听话，思念也开始装傻，反反复复。再一次吸气，时间总是不听话，思念也开始装傻，反反复复。好，接下去 re mi fa mi fa mi fa fa mi fa mi fa mi fa so re mi re。 好，再一次，你说啊，这个地方 re mi fa mi fa mi fa fa mi fa mi fa mi fa so re mi re。 好，这里来 re mi fa mi fa mi fa 啊， re mi fa mi fa mi fa， 就是你说那就算了吧。一样的，顿一下，吸一口气，我们就别再挣扎。好，两句跟着我一起来啊！你说那就算了吧，我们就别再挣扎。再一次来，你说那就算了吧，我们就别再挣扎。啊，再来一次来，你说那就算了吧，我们就别再挣扎。然后再呼吸一口气。嗦瑞咪瑞，于事无补。好，再次，你说那就算，预备起来。你说那就算了吧，我们就别再挣扎，于事无补。好，这句也是一样，放轻松，好，口齿要很灵活啊。你说那就算了吧，我们就别再挣扎，于事无补。好，我们从前面时间两句连在一起的这个字都比较快啊，因为时间，因为吸气来，时间总是不听话，思念也开始装傻，反反复复呼吸。你说那就算了吧，我们就别再挣扎，于事无补。两句对不对？唱熟了没有？再来一次，唱。时间总是不听话，思念也开始装傻，反反复复。你说那就算了吧，我们就别再挣扎，于事无补。好，这两句都要把它唱熟练哦。啊，然后接下去，哆西西西西，瑞瑞哆哆西哆。好，看一下。哆西哆西，从此我不能哆西西西西，瑞瑞哆哆西哆，从此我不能。这里注意，我不能，我不能听见你的，听见你的。消息，这个消是短音啊。从此我不能听见你的消息。再次，从此我不能听见你的消息，可以吗？好，再次，从此，预备，吸气，从此呼吸，我不能再呼吸。听见你的消息。好，这里注意，听见你的消息，你看你的消息中间一个零稍微
停一下，可是没有呼吸哦。这里面这个是有呼吸，这个有呼吸，这里面有呼吸啊。听见你的消息，好不好？从此以为起来，从此我不能听见你的消息。好，接下去哆哆发发咪发咪发咪瑞瑞。好，看这一句哆哆发发咪发咪发咪瑞瑞。哆哆发发咪发咪发咪，我怕我控制不住自己，想你瑞瑞啊，我怕我控制不住自己，想你哆哆发发咪发咪发咪瑞瑞。上次我怕我控制不住自己，想你。好，再来一遍，哆哆发，然后唱自己呗，嘻嘻。我怕我控制不住自己，想你。鸡拉长啊，这个鸡，然后一个零，停一下。想你，自己想你啊，记这个零想你。好，来，我们从这里时间总是一整段，好不好？跟着我的声音来唱啊。时间预备，第四拍对不对？一二三，时间总是不听话，思念也开始装傻，反反复复。你说那就算了吧，我们就别再挣扎，于事无补。从此我不能听见你的消息，我怕我控制不住自己，想你，可以吗？好，来唱熟练了，再次时间预备，吸气来。时间总是不听话，思念也开始装傻，反反复复。你说那就算了吧，我们就别再挣扎，于事无补。从此我不能听见你的消息，我怕我控制不住自己，想你。好，这是第二小段，也希望大家反复的练习，把它整个都唱到熟练的。我们最后一个小段，第三小段，好吧，接下去。好，那么第三小段要开始之前，那一样刚刚不唱这里想你，然后我们谱子调整一下再上去。我们现在就从这个后来遇见他，好不好？后来遇见他，陪我春秋冬夏，从这个地方来到这里，这个歌曲基本上它整个结构我就跟大家介绍完了。我们从这边来开始，哆哆哆哆咪啊，注意这里，刚才我们唱的这个香妮，对，香妮，现在哆哆哆哆咪来跟着我唱谱来，哆哆哆哆来，预备，抱歉这个电脑，好，来，哆哆哆哆咪，预备，起来，哆哆哆哆咪。哆哆哆哆咪咪，哆西哆西嗦啦，哆嗦咪咪发咪发咪瑞瑞，哆哆哆哆咪，哆哆哆哆咪咪，哆西哆西嗦啦，西哆嗦，嗦嗦嗦嗦哆哆。嗦嗦嗦嗦哆哆，到这样是第一遍的整个旋律结束啊！再来一次，哆哆哆哆咪，跟着我唱谱来，预备，呼吸来，这个哆是高的，对不对？刚刚本来一开始是哆是低的，现在是哆哆哆哆咪，后来遇见他，哆来唱谱，预备，一二三，哆哆哆哆咪。
哆哆哆哆咪咪，哆西哆西嗦啦，哆嗦咪咪发咪发咪瑞瑞，哆哆哆哆咪，哆哆哆哆咪咪，哆西哆西嗦啦，西哆嗦嗦嗦嗦嗦哆哆。好，最后再来一遍，来哆哆哆哆咪呗，吸气来，哆哆哆哆咪，哆哆哆哆咪咪，哆西哆西嗦啦，哆嗦咪咪发咪发咪瑞瑞，哆哆哆哆咪，哆哆哆哆咪咪，哆西哆西嗦啦。西哆嗦嗦嗦嗦嗦哆哆，好，一样的，希望大家把谱子都唱熟练了，好不好？谱子唱熟练之后，来，我们现在把歌曲歌词对进去，好不好？好，看这里，哆哆哆哆咪，后来遇见他啊，很容易的，那个感觉，把那个旋律感觉带到歌词里面，哆哆哆哆咪，后来遇见他，哆哆哆哆咪咪。陪我春秋冬夏，陪我春秋，陪我春秋冬夏。好，从这里来。后来遇见他，陪我春秋冬夏。再次，后来遇见他，陪我春秋冬夏。哆西哆西嗦啦。哆西，这个都是短音，哆西哆西嗦啦，愈合我的，愈合我的伤疤，愈合我的伤疤，哆西哆西嗦啦，哆嗦大概大概，哆嗦啊咪咪发。咪咪发咪发咪瑞瑞，咪咪发咪发咪瑞瑞，我会一直幸福吧，我会一直幸福吧，大概我会一直幸福吧。好，拆开来唱会比较困难一点，我们把它整个连贯起来，感觉舒服一点啊。后来遇见他，跟着我的声音来，一二，呼吸唱来。后来遇见他，陪我哦，再次来，再一次，对不起，一二三。后来遇见他，陪我春秋冬夏，呼吸愈合我的伤疤。大概我会一直幸福吧，好不好？再一次来，后来遇见他，预备，一二唱。后来遇见他，陪我春秋冬夏，愈合我的伤疤。大概我会一直幸福吧。最后一遍，后来遇见一杯，吸气来。后来遇见他，陪我春秋冬夏，愈合我的伤疤。大概我会一直幸福吧。好，接下去哆哆哆哆咪又是一样。后来遇见他，是不是你身边的他，对不对？后来遇见他，你身边的他，陪我春秋冬夏，是否像我一样？哎，你看两句都一模一样，他是把它对位对下来啊。哆哆哆哆咪咪，哆西哆西嗦啦，愈合我的伤疤，能让你快乐吗？啊，好，对不起，这个好，愈合我的伤疤。能让你快乐吗？大概这个大概这里是有太多，这个不一样了啊。大概有太多，我会一直幸福吧。想
想对你说的话，好，后面这一句就跟这边完全不一样了，所以前面这三句是相同的。你身边的他是否像我一样能让你快乐吗？好不好？来，再一次啊，你身边的他，预备起来。你身边的他是否像我一样能让你快乐吗？可以吗？这个地方跟上面一样，你们看来看，我们在唱会上面，后来遇见他陪我春秋冬夏，愈合我的伤疤。好，到这里是一样，这三句跟下面的三句，你身边的他是否像我一样能让你快乐吗？愈合我的伤疤，能让你快乐吗？然后喜怒手有太多，好，这个地方喜怒手手手手手手手喜怒手手手手手手手有太多想对你说的话，有太多想对你说的话。好，来，你身边的他从这个地方来，跟着我的声音，你以为吸起来。你身边的他是否像我一样能让你快乐吗？有太多想对你说的话。好，再一次好不好？你身边的他，预备吸起来。你身边的他是否像我一样能让你快乐吗？有太多想对你说的话。好，我们从前面来，后来遇见他啊，就这是第三小段了。后来遇见他陪我这个地方来，接着跟着我的声音一起来，一二吸气唱。后来遇见他陪我春秋冬夏，愈合我的伤疤，大概我会一直幸福吧。你身边的他是否像我一样能让你快乐吗？有太多想对你说的话。好，再来一遍啊！后来遇见他啊，上面这个地方，后来遇见他，我们一直唱到这个话啊。来，一二唱。后来遇见他陪我春秋冬夏，愈合我的伤疤，大概我会一直幸福吧。你身边的他是否像我一样能让你快乐吗？有太多想对你说的话。好，到这里我们整首歌曲基本上已经跟大家介绍完毕啊。如果你把这三段都练得很熟练的话，你应该是可以跟着卡拉 OK 来演唱的啊。那当然这中间还有一点点小细节的变化，我们这三个段落希望大家反复反复的练习到很熟练之后呢，最后一个段落我要从头开始来唱到结束，然后做一个说明让大家了解一下啊。那请你们也一定要把谱子印出来，这个时候你拿着谱子呢来跟我的教学来核对，你会比较清楚这个整个的来龙去脉，好不好？好，来，我们从头开始。好，那我们从头开始呢，大家看到啊，这个后来遇见他，我们从这里从头开始唱。那么唱的中间我必须要移动谱子，所以会稍微停顿一下，停顿一下。那各位多多包涵，你要仔细的听着我的声音，跟着我的进度，跟着我一起唱，好不好？才会了解从哪里到哪里，好不好？那我现在一开始，我先调整我们的谱子，从一开始我们从头开始唱，嘿，好不好？跟着我来，慢慢的啊，一二三四，呼吸。嘿，你是否还会
想到我，就像我偶尔夜晚还是会哭的，那是满心欢喜，以为你就是结局，才把所有都给你。好，这是第一小段，然后接下去，时间总是不听话，思念也开始装傻，反反复复。你说那就算了吧，我们就别再挣扎，于事无补。从此我不能听见你的消息。好，到这里我要移上去，消息要接下去。我怕我控制不住自己，想你，后来遇见他，陪我春秋冬夏，愈合我的伤疤，大概我会一直幸福吧。你身边的他是否像我一样能让你快乐吗？有太多想对你说的话。好，大家看一下谱子，想对你说的话，200，然后这边有间奏啊。好，大家注意看这个间奏呢。哦，这里是间奏，一个小节，两个小节，三个小节，四个小节之后，时间这里有个反复记号啊。那反复记号是反复到哪里呢？你看我们这个反复记号是两条杠，两个点是朝向往前，就是要回复的意思。回复到哪里呢？我们看一下前面。好，我们看上面，这里也是两条线，这个是往这边过来，所以刚刚的是往后，就是往前退，退到这个地方，所以前面有两个字，时间啊，时间总是不听话，对不对？时在下面的地方啊，在下面地方，时间总是不听话，好吧，跟着我来唱，从下面两个字，时间啊，回到这个地方来啊，好，时间总是不听话，从这边跟着接下，接着唱下去以后，然后注意听来。时间总是不听话，思念也开始装傻，反反复复呼吸。你说那就算了吧，我们就别再挣扎，于事无补。从此我不能听见你的消息，我怕我控制不住自己，想你。好，这里我要说明一下，现在我们这个彩色写的这个字啊，就在这里。刚才是我怕我控制不住自己，想你是 re re， 可是这个第二遍呢，我这边写个二，第二遍是我怕我控制不住自己。咪瑞瑞，咪瑞瑞，所以想你，想你，有没有？想是两个音，想你，然后后来遇见他又是一样的，所以第二遍是不同。第一遍是想你，想你，瑞瑞；第二遍是咪瑞瑞。好，从这来。我怕我控制不住自己，想你，想你，好不好？再一次来。我怕我控制不住自己，想你。好，这里大家要仔细练习了，接下去了，接下去。后来遇见他，陪我春秋冬夏，愈合我的伤疤，大概我会一直幸福吧。你身边的他是否像我一样能让你快乐吗？有太多，好，这里注意，有太多，这里啊，大家看看，刚刚本来是有太多想对你说的
花，对不对？这个花是第一遍的，那刚刚因为反复过，所以第二遍呢他不唱这个一了，想对你说的，跳到这里来，这个是二，刚刚是一，现在是二，想对你说的花。OK， 想对你说的话，然后从这里接下去，又是一个小节、两个小节、三个小节，又是四个小节的间奏啊，四个小节的间奏音乐。想对你说的话，二三四二二三四三二三四四二三，然后从这里再接下去唱了。好，我们现在到了最后的段落。好，所以我刚才已经讲了。刚才讲了，我们就知道到这边画之后，间奏三个小三个第四个小节一二三，然后接下去来大家跟着唱，跟前面是相同的啊，只是来跟着一起唱来。后来遇见，预备起来。后来遇见他，陪我春秋冬夏，愈合我的伤疤，大概我会一直幸福吧。你身边的他是否像我一样能让你快乐吗？有太多想对你说的话。好，我们现在唱到这里，有太多想对你说的话，三四一二三，有太多。好，最后一句大家要学习一下，看这里啊，西哆拉嗦发，西哆拉嗦发，怎么唱呢？有太多，多，对不对？有太多，然后零，想对你说的话，最后一句，对不对？有太多，然后呼吸，想对你说的话，这样就正式的结束，好不好？所以他最后有太多想对你说的话是两句啊。到从这边，你看从这个地方，有太多啊，有太多想对你说的话，这里是有西哆嗦，有太多想对你说的话，二三。四一二三，呼吸，有太多拉嗦发哆，然后再呼吸，想对你说的话，这样是整首歌曲结束，好不好？那到这边来，如果你都能够顺利演唱的话，恭喜你。那么我想你可以去试试看，用卡拉 OK 的音乐来自己跟着练习，试试看能不能唱好。好，谢谢大家的观赏，祝你学习顺利愉快。